还介绍商标事务所给我，操控费了。啊，我终于解决公司的商标问题了。有什么好谢的？拿钱本来就要做事啊。啊，这样说也是。但如果你坚持要谢谢我的话，请我吃饭。之前不是答应过我要请我吃饭吗？你等我一下。这里，我要订下个礼拜三晚上6:30，两位。哎，为什么不现在？哇，太贴心了吧！你该不会还顾虑到我等一下的工作？不是，你听我说，以我现在的能力，就算迟到个1-2个小时，客户也不敢跟我啰里吧嗦什么。来点餐。哎，不是啦。下个礼拜三是我老公生日，这家餐厅是我们之前第一次约会的地方，想说我们刚好经过，我就进来定位啦。不然你现在有空的话，我也是可以请你吃饭啦。你想吃什么？我跟你说，我先出去一下。牛料理很好吃，反正我就是对海鲜过敏啊，要我吃这些还不如吃大便。你再不高兴了。